因为太胖了，打呼声出了名的大，公司的人都怕跟我住同一间房。那次员工旅行去了伊豆泡温泉，晚上睡到一半，我突然醒来，奇怪，房间里一个人都没有，被子乱七八糟，连行李都还在。我心想，肯定是那几个胆小的后辈被我的呼声吓到，跑去别的房间躲清静了。我懒洋洋地坐起来，想着去上厕所，可当我走到门边，按了几下开关，灯没亮，我才反应过来，这旅馆是插卡取电的，那张钥匙卡被他们带走了。房间陷入彻底的黑暗，窗外的月光微微洒进来，在地板上留下一道灰白的光痕。我犹豫了一下，还是推开厕所门，让那一点微光照进来，在黑暗里上厕所。都这把年纪了，还得做这种事。我正系着裤子，忽然听见房间深处传来脚步声，我立刻笑了，原来如此啊，那群小子是想吓我，对吧？我心想，好啊，那就陪他们玩玩。我轻手轻脚地走到门边，绕出逃生口，从外面悄悄地靠近我们的房间窗户。我们住的1楼，靠走廊最里面，窗外是旅馆的小花园，夜里只有一点昏黄的灯光。我屏住呼吸，慢慢靠近，窗帘没拉紧，我能从缝隙里看进去。房间里真的有人，一个黑影站在榻榻米中央，背对着窗。我心里暗笑，还挺敬业的嘛，还不睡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双手一把抓住窗框，大喊，喂！那黑影动了，不是转身，是平行的，咻的一下滑到离我非常近的地方。我愣住了，那动作不对劲，太快也太诡异。借着月光，我终于看清那不是后背，是一名穿着和服的女人，手里拿着一个托盘，头慢慢低了下来，然后咚，直接撞上玻璃。我下意识往后退一步，那一瞬间，她的脸贴在窗上，皮肤苍白发青，嘴角流着一条黑色的液体，眼珠往上翻。我连叫都来不及叫，直接转身狂奔，脚底的拖鞋飞了出去。我赤着脚冲进走廊，背后传来咔嗒咔嗒的声音，那声音不是脚步，是托盘敲在地板上的声音。他在追我。我冲进别的房间，拼命拍门，开门了。门一开，我一头钻进去，几乎是用力把门砸上。门外传来那种节奏，咔嗒咔嗒咔嗒，一下一下，整整敲了3分钟，然后安静了。第二天早上，我去找那个昨晚逃走的后辈，我问他，你昨晚为什么拿走钥匙卡？是不是故意想吓我？他脸色惨白，声音发抖，跟打呼声没关系，我只是受不了了。我皱眉，受不了什么？他颤着手指指向我，因为有个女人整晚都在瞪着前辈的脸。